感觉我被台湾媒体给骗了，大陆的真实情况远比来自台湾的我料想的富足。大家好，我是台湾刘宝。原来北京首都国际机场竟然有着中国大陆第一大的实力，建成于1958年，距离市中心25公里，面积141万平方米，3座航站楼。当我满怀好奇，带着对于北京以往的偏见，搭乘飞机抵达到这座城市时，映入眼帘的景象，飞机上空的景色好美啊！落地后建筑很新，4F 级的国际机场，世界超大型金厂的它，更有着国内外航线200多条，300多个机位。在这里我感受到的是，原来中国大陆的建设可以发展的这么好。曾经台美的报道和教育理念下，竟造成了这么多的偏见。走在中国大陆3大门户复合枢纽之一的我，心生疑虑，似乎曾经的自己真的被骗了。